天推荐一部161分钟的保加利亚二战老电影《德拉瓦河的黎明》。像这样场面的二战老电影也不多了。1945年1月末，在德军兵败阿登之后，希特勒又将目光转向巴尔干。匈牙利的石油是德军做最后挣扎的基础，没有石油，坦克就是废铁疙瘩。为此，希特勒再次集结了近50万军队，计划先收复匈牙利，再挥师北上，绕苏军之后解柏林之结。于是便有了本片中的巴勒顿湖战役。本片从保加利亚第一集团军的角度展开，因为这片子是他们拍的。闲话不多，战斗开始。1944年9月9日，保加利亚人民发起了99起义。当下时局，傻子都能看出小胡子要没。保加利亚工人党发起号召，推翻清德的法西斯政权。瓦尔纳市的百姓涌向监狱，狱警已经无力控制局面，纷纷从后面逃走。尚有良知的警卫打开大门，老百姓一拥而入。这里关押的大都是政治犯，当地共产党领导人之一的瓦西列夫也被关在这里。清德政府下台，大街上一片欢声笑语。苏军将保加利亚第一集团军下辖的6个步兵师划入了乌克兰第三方面军。瓦西列夫被老友波里斯找去，要对德开战。游击队又逮捕了前朝的所有军官。波里斯希望瓦西列夫出面协调一下。瓦西列夫的另一个身份是共产党，他亲自出面保释了被逮捕的军官。从最新消息得知，德军正在集结兵力准备反扑。瓦西列夫进入第52步兵团任职。1945年2月末，保加利亚第一集团军受苏乌克兰第三方面军之命开往德拉瓦河。德拉瓦河的北面就是巴拉顿湖。保加利亚六个师沿着德拉瓦河一字排开，扼守巴拉顿湖南面防线。他们将要面对的是德军一集团军群。一集团军群是1943年由第12集团军扩编而成，主要负责和南斯拉夫军队作战。总司令亚历山大·勒尔大将。战前勒尔也做了周密的部署，他有信心用三个师的兵力突破保加利亚防线。1945年3月5日凌晨，德第91特种军在米哈列夫地区强渡德拉瓦河，河岸的保32团发现德军强渡，立即反击。巴拉顿湖战役拉开序幕，在猛烈的炮火掩护下，德军成功登岸，迅速向第一道防线发起冲击。312连在炮火和泥泞中拼死抵抗，营部的营长克鲁姆挂彩却伤得不轻，接通8连那边情况不妙，请求支援。一连和二连已经失去联系，克鲁姆向团长汇报请求支援，团长切尔尼奥下令让他们坚守到最后一刻，打完最后一发子弹。他没想到德军的第一次冲击就这么迅猛，三营连一个小时都没顶住。纠结一番后，他让瓦西列夫带着预备连前去增援，而三营那边已经弃守滩头阵地，退至第二道防线，德军紧随其后。最后时刻，营长克鲁姆让阵地上还能动的人从沼泽那边突围，现在只有那里还有一个缺口，再不走就没机会了。他自己身负重伤，不想拖累大家。与德军交战不到一个小时，三营900多人就剩下这十几名战士，差点团灭。他们走后没多一会儿，德军便冲上了阵地，营长克鲁姆也打完了最后一发子弹。前去增援的瓦西列夫在沃克村附近遭遇了德军先头部队，一番激战打退德军，就地建立防线。德军已经出现在了这里，前面的三营八成已经没了。没多一会儿，德军的装甲部队开了过来，瓦西列夫只能向团部请求炮火支援。德军来势凶猛，他也不敢硬刚，最终只能撤向沃克村防守。从开战到现在，德军的推进一直都很迅速，沃克村成了双方激战的焦点。瓦西列夫所带的百十号人依托房屋建筑与德军纠缠，这辆德军用的坦克歼击车八成是苏军的。战车刚开进村里就被集束手榴弹爆掉。巷战最能考验战术和单兵能力，德军在房屋间穿插进攻，预备连的士兵依托窗口死守，德军久攻不下又伤亡太大，他们在村外直接开始炮击。战斗持续了大约一个小时，瓦西列夫带人又不得不撤出了村子。阿扎耶夫来不及撤离，躲进了下水道。当日夜幕降临时，德军进驻沃克村。支部那边苏军派来了援兵，他们担心保加利亚军队扛不住德军猛攻，特调了133步兵军前来支援，步兵位置空军先到。第二天一大早，苏军战机先对村子轰炸了一番，瓦西列夫带着重整后的三连再次发起了冲锋。德军在村口连夜布置了铁丝网，背靠村子建立防线。瓦西列夫指挥士兵手榴弹投射，借着爆炸的掩护迅速冲了上去。一队德军士兵后撤进一处房屋死守，火力凶猛，一时间难以拿下，开来的坦克也被德军铁拳打爆。这一幕被潜伏在下水道的阿扎耶夫看得清清楚楚，他还在这座房屋的下面发现了大量弹药，怪不得上面德军火力那么凶猛。为了不牺牲更多的战友，阿扎耶夫做出了决断。
沃克村位置关键，德军大将勒尔下令不惜一切代价死守。这里的德军打得也非常顽强，但是整体战线上德军的情况都非常糟糕。巴勒顿湖战役最后也是德军惨败收场，仅剩不多的精锐部队也被小胡子败得光光。德拉瓦河战役从3月5日开战到11日，保加利亚第一集团军在以沃克村为中心的10公里防线上坚守了一个星期，不管德军怎么疯狂进攻都没有前进一步。3月11日苏军援兵赶到，打小胡子还得老毛子上。当乌拉声响彻战场上空时，德军自知大势去矣，开始慌忙后撤。接下来又是摧枯拉朽的攻势，大毛的坦克差点将村子推平，他们一直将德军撵到河边，从哪儿来的再给我回哪儿去。巴勒顿湖战役也是苏军在卫国战争中最后一次大规模防御战，德拉瓦河战役也是其中的一部分。整个巴勒顿湖战役中，德军精锐特别是装甲军团几乎损失殆尽。好了，影片到这里也差不多了，本期视频就到这里，谢谢您的观看与支持。今天来看一部很少人看过的苏联二战老电影《拉希莫夫将军》，又名《铁将军拉希莫夫》。本片是众多苏联二战电影中为数不多的专为将帅拍摄的传记题材作品。影片上映于1968年，在场面上毫不逊色后来的卫国战争电影《解放》系列。闲话不多，战斗开始。1944年8月，白俄罗斯战役接近尾声，历时两个月，近140万苏军参战，大败德军中央集团军群，全歼德17个师又3个旅，计50余万人。此时的这片战场上，硝烟尚未散去。车上的这位便是第37警卫步兵师师长萨比尔·拉希莫夫，他的头部在昨天的战斗中负伤，经过简单的包扎后继续随军前行，现在他也没有时间休息养伤。一大批德军俘虏相向而行，车辆放慢了速度，中尉上前向拉希莫夫行礼报告，这批俘虏都是河岸阵地上的守军。再看德军俘虏，一个个像蔫了的茄子，低着脑袋垂头丧气。中尉报告时，队伍停了下来，老兵约翰忽然痛哭起来，见到这一幕，他身后的大头兵感觉非常晦气，最终咒骂着踹了过来。也就在此时，转身的老约翰才发现，这名大头兵竟然是曾经处决自己儿子的凶手。往事浮现，更加刺痛了老兵，他正想掐死对方，却被打倒在地。发生的这一幕被拉希莫夫看见，他询问事情原委。老约翰战前是一名音乐老师，他的儿子因为怯战被临阵处决，抓捕执行的正是眼前这名大头兵刽子手。大头兵见到老约翰控告自己，上前又砸倒了对方，嚣张至极。卫兵迅速上前将其带走，或许是这名老兵能说一口流利的俄语，拉希莫夫便让护士玛莎单独照料对方。后来老约翰还真帮了苏军一个大忙，这些我们后面再说。拉希莫夫让中尉查一查刚才那名嚣张的大头兵所属部队，大头兵来自维京师北欧军团一部，归属南方集团军群的维京师竟然出现在了这里，这倒是非常意外。但提到维京师北欧团，却勾起了拉希莫夫的一段回忆。他与维京师的北欧团还真有过一次亲密接触，那是1941年秋天顿河河畔，当时拉希莫夫任1149团团长，此时他带的连队仅剩20多人坚守待援，阵地前的空地上横七竖八地躺着彼此士兵的尸体，而阵地上空24小时轮播着德军劝降的广播。这天早上通过广播交涉，双方指挥官进行了一次谈判，对方正是北欧团上校弗里奇。德军提出从10点到12点停战两个小时，用来清理战场上的伤员和阵亡士兵的尸体。其实德军此时也是在拖延时间，等待援兵。拉希莫夫盘算着，他们至少要4个小时才能等到援兵，便提议将停战时间从10点长到下午2点。2个小时太短，4个小时太长，德军当场否定，最终敲定3个小时。幸运的是，拉希莫夫的友军部队从侧翼发起佯攻，为他们争取了1个小时。那战拉希莫夫带队最终撤了出来，城中百姓热烈的欢迎声让剧情再回到了现实之中。而此时拉希莫夫还不知道，上战德军兵败之后，他的老对手曾经的北欧团上校，现在的52师少将师长弗里奇又被调到了这里。此时苏德两军隔河对峙，夜间拉希莫夫前往岸边侦察，河中央有一处小岛连接对岸，小岛的位置非常诱人，直接拿下小岛便可以此建立登陆场。但此时拉希莫夫却没有进攻小岛的意思，而是让109团在河岸建立防线。其实37师连战数日也需要休整补充，有时候防守就是最好的进攻。对岸的德军指挥部内，弗里奇得知了这次的对手还是老熟人后，预感到死守不是办法，上次交手对方战至20来人依然能够脱身，这次弗里奇打算先发制人。
探查到拉希莫夫的师部就在城中之后，弗里奇派出了一支空降部队，直接空降苏军师部执行斩首行动。但这支空降小队这次确实踢到了铁板，他们万万没有想到，这个师部除了警卫部队之外，竟然还有一支机枪连，个善于打防守反攻的少将，师部竟然也是铜墙铁壁。其实这也是因为师部距离前线太近，上面特意做出的安排，没多久便被苏军硬生生地赶到了河边举手投降，电台也被苏军缴获。此时拉希莫夫预感到德军这次失败的斩首行动便是打破两军对峙局面的契机。就在当天中午，德军师部收到了一份加密电报，弗里德看后心情大为舒畅。在假电报发出之后，拉希莫夫便让岸边的部队进入战斗中，守株待兔，兔子也快出窝了。果然没多久，德军便开始了渡河行动，弗里德还是猴急了一点。在将渡河德军击溃之后，苏军趁势发起了强渡。俗话说，来而不往非礼也。109团与友邻的72坦克旅默契配合，一鼓作气成功登岸，这战苏军大胜。虽然他们在河边多等了几天，但大大减少了伤亡。时间到了1944年11月，第37警卫步兵师参加了东普鲁士攻势，格劳登茨市郊区多沼泽滩地，有些地方行军都非常困难，更别提还要突破德军防御，但办法总比困难多。在当地一位老猎户的指引下，作为开路先锋的109团士兵，在脚底绑上草垫后便可以摸索前进。他们砍伐树木，做出浮桥，运载重型武器。11月的水冰冷刺骨，士兵们完全是靠着坚定的信念和顽强的意志，一点点地从德军最意想不到的沼泽地带选择突破。这种场面不禁让人想起了红军爬雪山过草地的情景，一次次绝境重生，凭借的就是坚定的信仰和钢铁的意志。城市已经出现在了眼前，胜利只需一战。对于突然冒出的这一股苏军，城中的德军非常震惊，而他们下面做出的反击也同样震惊了苏军。但见阵地前方一批批德军士兵像木偶一样排成整齐的方阵，在坦克和装甲车的掩护下展开了推进。看到这种推进方式，拉希莫夫也有点懵，现在又不是古代，难道德军抽风了不成？他直接给86炮兵团下令，管他3721，给我轰。德军这一波送人头的进攻下场可想而知，而苏军趁势向着城中发起了冲击。同时我们前面提到的规划后的老约翰以一名通信兵的身份轰入城中，他及时用电报发出了德军防御火力的位置，完美配合了苏军的攻城，指出一切都很顺利。但进入城内之后，一座类似温城模样的要塞挡住了苏军去路，这里便是德军最后的一仗，强攻肯定要搭上不少将士的性命。拉希莫夫调来12名狙击手，占领对应的制高点，专打对方射击孔的机枪点，同时让坦克发射烟雾弹，突击队借着烟雾掩护直接炸开城门。战斗结束了，拉希莫夫又一次见到了老对手弗里奇，上次没有逮住你，这次你插翅难飞。影片到这里也基本结束了。本片的原型人物，苏军37警卫师师长萨比尔·拉希莫夫将军，他出生于乌兹别克塔什干的一个工人家庭，卫国战争期间多次负伤，同时又9次受勋。1945年3月的一次战争中，拉希莫夫被榴弹击中头部后抢救无效，英勇牺牲。本片就是为了纪念这名出生在乌兹别克的二战苏军高级将领，在塔什干和萨马尔罕都树立起了拉希莫夫的纪念碑。虽然苏联不在，又经历了一番曲折，但现在拉希莫夫的纪念碑又重新树立在了原址。好了，本期视频就到此为止，谢谢您的观看与支持。闲话不多，战斗开始。几个衣不遮体的女人在中间，军官们肆意地淫笑着驱赶着他们。另外的房间中还时不时传来女人的挣扎声。眼前这一幕的起因还得从一个月前说起。1943年8月，匈牙利德布勒森，眼前的是133劳动营。索勒战前是一名出色的律师，现在是一名采石工。劳动营的活虽然是政府强制要求，但每天干完活可以回家。索罗的妻子弗伦萨身体一直不好，这位叼着烟的是他妻子的妹妹朱迪。朱迪加入了地下反抗组织，索罗对此有些不满，认为这会连累到自己的家庭，而朱迪则认为索罗是个懦夫。每次当他质问索罗还知道什么是正义时，索罗都会选择沉默。他深爱着他的妻子，也爱着这个城市，这个国家。但从开战以后，这个城市充满了怀疑、不信任和绝望。他开始了选择沉默，直到事情一件件地砸到他的头上。
这天朱迪急匆匆地来到索罗家中，当地政府要驱逐犹太人，还没等他们做出什么应对，驱逐行动已经开始了。犹太人被分批拉往集中营，用不了几周时间，这里所有的犹太人都将被清理。地下组织的领导人之一佐尔坦很希望索罗也加入进来，而此时他继续打算明哲保身。几天后，索罗妻子的病情再次复发，他们去了医院，然而医生却很委婉地告诉他，根据现在的规定，医院不能给犹太人治疗。三天后，弗伦萨在索罗身边静静地走了。走之前，他让索罗答应自己，朱迪是个好女孩，照顾好她，不在沉默中爆发，就在沉默中灭亡。这天，警察突然闯入抵抗组织的藏身处，逮捕了在场所有的人，将他们装上卡车押回警局。男女分开，被押入不同的牢房。一名看守不停地教育佐尔坦，是可忍，孰不可忍。佐尔坦带头干翻了看守，兔子急了还咬人，何况是爷们儿。他们跑出去好远之后，想到还有那些女人被关着怎么办，佐尔坦想到一人可以帮助救人，他们前去找的帮手就是索罗。因为朱迪也被关在里面，索罗会出手相救的。而警局那边，一位老妈子在指认他们之中谁是犹太人。朱迪被揪了出来，直接送到车站，押上火车拉去集中营。剩下的女人则被勒令脱掉衣服。下面就出现了前面我们看到的剧情，这些女人成了他们的玩物，被肆意凌辱。另一边，索罗带人潜入德军驻地偷取制服，要搭救那些被俘的女子只有一个办法，用盖世太保的身份瞒天过海。他们提前给警察办公室去了电话，说要过来提走犯人。索罗穿上了盖世太保制服，关节还不小，吼上两嗓子给自己壮壮胆。计划很冒险，效果怎么样就看演得像不像了。门开了，进来的几人气势十足，完全唬住了眼前的黄血军。看着眼前瑟瑟发抖的女人，索罗强忍着没有爆发，但这里没有看到朱迪。一名女子说朱迪已经上了火车，索罗找了个借口将上尉哈瓦斯拉入了办公室。询问完朱迪的下落之后，也不需要再隐瞒自己的身份了，眼前这货也没了价值。索罗转身出去，进来两名瘦弱的女子，一人手上一把异常的匕首，画面有点血腥但很解恨。其他参与的人也被女人们揪了出来，下场很哇塞。既然来了就要弄出点动静来，临走时他们还设伏了警察的巡逻队，他们也就平时威武，争打起来全部拉稀。当索罗为找朱迪发愁时，佐尔坦给了他一个地址，波兰阿伦森，那里有个贝塔犹太地下组织，他们知道被驱逐的人去哪儿了。为了给去世的妻子一个交代，索罗一个人上路了。接下来的故事就要出国了。画面一转，1944年秋季，波兰阿伦森，几经周转，索罗到了这里，而这里的犹太人都隔离在贫民区。按照上面的地址，他敲开了门，说明来意。这个见面场景有点特别，门外一个人，里面八条枪。对方之所以这么谨慎，是因为他们在准备造反。当索罗说到是佐尔坦介绍过来时，他们才放下了警惕。为首的名叫弗兰克，他告诉索罗他们没有听说过朱迪。此时的朱迪在开往奥斯维辛的火车上，破旧的车厢让他看到了逃出去的希望。索罗留了下来，对方答应帮忙打听朱迪的消息。在这里他再次上演了帽子戏法，乔装成德军军官，混进了贫民区治安办公室，利用伪造的证件加上底气十足的表演，顶替了负责这里的德军上校福巴尔，处理掉为数不多的德军卫兵，完全掌控了贫民区。但还是有一名汉斯逃脱，又骗过了看守，逃出了贫民区，向总部汇报苏军的炮火已经不远了。但在苏军到来之前，他们还要承受眼前德军的报复，自愿加入的勇士很多，就是装备没有多少，但这里没有一个怂包。第二天一大早，不出所料，德军部队向贫民区开了过来，反抗军利用地形早早地埋伏起来。这把带枪托的盒子炮倒是很少见，不大一会儿，两辆经过爆改的坦克开了进来，步兵整齐地跟在坦克后面。索罗率先一枪拉开了战斗序幕。我们常发现很多战争片都会将敌人的智商压得很低，有时候还是负数。很不幸的是，本片中德军士兵的智商也不在线。反抗军虽然武器不行，但借助地理优势打起了巷战，东打一枪西放一炮，将汉斯们打得晕头转向。但毕竟汉斯们是正规部队，还有坦克开路，反抗军也不敢硬刚，边战边退。索罗冲出来狂扫德军，却被一名汉斯用铁拳轰倒在地。众人上前慌忙将他架起来抬回后方，就在他迷糊间却听到了熟悉的声音，睁眼一瞅，正是朱迪。你怎么来的这里？导演没说，嗖的一下出现了。此时外面汉斯们快要突破防线，手榴弹都要扔到脸上来了，这还了得。索罗起身拿枪闪身出门，加入了战斗。
一枪爆掉了这名贴脸扔手榴弹的胖汉斯。德军坦克车长又作死般的露出头来，远处的朱迪百步穿杨一发送走，索罗趁机爬上了坦克，丢进了一枚手榴弹，爆掉了这辆坦克。但这还没完，他又开挂般的钻入另一坦克下面，再次爆掉了这辆。此时的索罗犹如燕双鹰附体，带着反抗军走向胜利。没了坦克，德军气势丢了一半，反抗军们个个雄起，小宇宙爆发，三下五除二，三七二十一的结束了战斗。当朱迪上前跟索罗打招呼时，对方却默默地向远处走去，不远处出现了大毛的身影，可见这批德军是两面受敌。片尾提到，索罗和朱迪在1947年移居纽约，生了两个女儿，终此一生没再回来。影片至此也基本结束了。好了，今天就到这里，谢谢您的观看与支持。